在西川这片广袤的土地上，各方家族势力盘根错节，其中子川与北族连年征战，势均力敌。幼时身为孤儿的子川秀被子川家族军长子川远兴收养，与家族继承人子川宁结下青梅竹马之缘，也与书律司司长地林、地术军统领司义林结为兄弟，三人誓要共同守护子川的安宁。被发配到远州前线一待多年的子川秀，立下赫赫战功后重返帝都，却发现家族早已危机四伏，内有杨明华野心勃勃、图谋不轨，外有北族骚乱边境、蠢蠢欲动。子川秀联合地林与司义林，共同解决了杨明华的叛乱，成功守护住帝都，却一时难以阻拦边境硝烟再起。杨明华的下属大将雷洪与北族人勾结，正是向子川发起猛攻侵略，并已拿下子川最后一道屏障——帕义城。子川秀与司义林奔赴帕义，巧夺城池，并重伤敌方大将，让北族遭受重创。然而，北族却再次派出雷洪率领大军攻略帕义，城内粮食短缺，伤亡惨重。子川秀、司义林只能率寥寥士兵做困兽之斗。此时，守卫都城的地林奉命领兵奔赴帕义，三兄弟终于聚首，决心共同浴血奋战，捍卫子川。你这是去自投罗网！你刚才不是还说他们的行为非常愚蠢吗？没错，他们两个就是愚蠢至极的笨蛋，我是第三个笨蛋。小姐，有一位官员求见，之前好像没见过，有点眼生。不会是什么新晋官员想要巴结小姐吧？好像叫马维，我去请他离开吧。哎，什么新晋官员？他是三省台最年轻的参事。我先后派多人前往远州搜寻秀大人行踪，原本一直无果，可就在昨日，我的人已经找到了秀子营营地。等我们到达营地时，也空无一人，未曾发现秀大人。但经过勘查，整个营地并未遭受过攻击，显然是士兵们有秩序的撤离。依我推测，秀大人离开时仍平安无虞。秀大人既然已经平安离开营地，说不定已经在带兵回来的路上了。您殿下，这是好消息啊！那家伙看上去跑得比谁都快，但是他一定不会留下司义林独自离开。他应该是知道了什么消息，所以离开营地前去支援。那司义林大人得到秀大人的帮助，也定会如虎添翼。只是这次北族兵力众多，只恐怕他二人合力也无法与之抗衡。不过，如果他们兄弟二人真的在一起的话，倒是可以互相支持。前线战事打响，消息必会传回帝都，而现在并无任何消息，就说明至少他们暂时是安全的。请殿下放心，我会继续替您搜寻秀大人和司义林大人的行踪，如果有消息，必将及时相告。那就先谢过马维大人了。
看来军长大人多虑了。怎么了？军长大人担心这样的消息会让殿下更加担忧。只是我此前答应了殿下，又不能说谎，只能告知实情。没想到殿下并未乱了阵脚。这都是被紫川秀那个家伙给锻炼出来了。他之前去远州7年，3天2头，不是他在沙漠里走失，就是整支军队陷入鏖战。这次有司义林在一起，我反而还放心一些。您殿下对秀大人果然是情真意切。怎么？孔殿下担忧，我特意安排了散心之所。如今看来，我是杞人忧天了。罢了，还是改日再请殿下前往。我先告辞了。如若有前线进一步消息，我必将第一时间告知您殿下。马嵬大人留步。不知道马嵬大人已经做了怎样的安排？觅得几匹良马，本想请殿下一同试马，但如若今日殿下不便，我曾经也有一匹爱马，后来走丢了。走吧。请。我怎么觉得我好像来过这儿？您殿下，其实小时候我们曾经见过，就在这儿。当年你随军长大人来的时候，这条路美则美矣，就是日光太毒，晃得眼睛疼。要是有一路阴凉，走过肯定舒服。后来我便恳请父亲，在道路两旁植了这些树木，炎炎烈日下也会觉得阴凉舒适。只是没想到，多年之后，竟真有机会要你再来此地。那只是我年幼时的无心之言，没想到你都还记得。哎，我记得那个时候，好像我还从这个山石上面滚了下来，有个小男孩扶了我，不会也是马嵬大人你吧？我们年龄相当，殿下不用那么客气，叫我马嵬就好。哎，殿下，要不骑上马歇歇脚？那你呢？甘当您殿下马夫。来，我记得小时候，我跟秀哥哥也很爱骑马。那个时候啊，我还让他教我呢，结果他怎么都不愿意。哎，结果后来我跟他比试，我还赢了他呢。修大人可真是体贴您殿下，他故意说给你，定是为了让你欢心。是。我那个时候总觉得我能赢他都是因为我比他厉害，结果后来我发现啊，原来都是他让着我。等修大人回来，我也要找机会跟他比试比试。怎么了？你们知道吗？咱们秀子营跟地柱军的粮食加在一起，总共不到10天余粮了。要是咱们再被困在这儿，咱们都得饿死。那我就不信了。那些北族士兵能把这么大趴一城围得水泄不通，一个出口都没有？是啊，只要找到出口就能逃命啊！对嘛？你们想做逃兵啊？谁要逃跑了？你好好想想，
现在大人们为了想办法忙的是团团转，要是咱们能够先找到出口，再搞点粮食回来，这岂不是立了大功了？到时候啊，不仅能得到奖励，也许秀大人还能赏咱们个副旗领当呢。有把握吗？我都跟放哨的兄弟们打听好了，东城门外的工事已经有所损坏，他定是此前北族士兵偷工减料，而且最近也没有发现北族的行迹，正是好时机。最重要的是，茂才，东城门外多山林呐，这个季节就好像伙房一样，遍地野味。大人，不好了！帕邑城东门出现了逃兵，他们打伤了放哨的兄弟们，已经逃出城了。哪支部队的？是袖子营的人。大自然的味道啊！小点声，再把狼招来。哎呀，真没想到就这么出来了。哎，不但没有人追，连个北族人影都没有啊！就说嘛，这北族士兵怎么可能把那么大个帕邑城围得水泄不通？就算他是围得水泄不通，就凭咱们哥俩本事，什么事儿能难得住我们？进马，保持警惕。老大，别废话，赶紧跟我回去，小心有埋伏。老大，你听我说啊，这条路上根本就没有北族士兵，我们已经找到出路了。你们擅自出城，还被地术军兄弟当成逃兵，秀川大人可是冒着生命危险来找你们的，万一一不小心，大家都要完蛋，还不快走！我们不是想逃啊，你这困在城里就是等死啊，你倒不如出来寻条出路啊！你们当北族人是傻子吗？那么大的窟窿，他们看不见吗？报告将军，敌人上高了。这个时候的山林，对几乎已经快饥不择食的他们来说，太有诱惑力了。你们相信我，我们以后一定会出城。我们不仅要出城，还要为死去的兄弟讨回血债，把北族赶回老家。老大，能赢吗？别忘了，是谁带你们发家致富的，让你们从穷光蛋变成了有钱人。我拿我的人格担保，你们信吗？老大，你什么时候有人格这种东西了？哎，你有埋伏，快往城门方向撤！走，好。停！老大，我趁乱抓了只兔子，回去啊，
正好给兄弟们开荤。白川，掩护我！起来！老大，对不起。闭嘴！对，快，队长！坚持一下，罗杰就在前面接应咱们了。属下延误战机，还请将军责罚。东城门外设套，不仅在于抓鱼，也在于放鱼，好让他们知道难以突围出城，从而击溃他们的心理。这样，他们便会自乱阵脚。怕邑城内的粮草有限，他们怕是撑不了几日了。只是这紫川中的将领，不仅身手了得，而且足智多谋，反应迅速。除非紫川放弃他们，否则此战艰难。吩咐下去，封锁消息，再派几队人马沿路巡防，如遇紫川官兵，立刻绞杀，以防支援。属下明白。来，喝口水。兄弟啊，幸好你命大，要不然现在我就是给你烧纸钱了。我倒是希望能伤得再重点，这样说不定秀大人就不会再惩罚我了。我的遍地野味儿，我的大伙房。大哥，秀川大人来了！快！信念感啊！靠你了！阿泽啊，我的好兄弟啊！茂才，他醒来了吗？估计是死了。死了？醒不过来就可惜了。唉，看来我这只野味儿啊，他也是吃不了了，我只能跟司义林一块分享。大人，我这是在哪儿啊？阿泽，你怎么醒了？这个野味儿啊，它不适合，我还是派人给他熬碗粥吧。大人，我身子虚，我得补补。对，补。对。秀子营茂才，秀子营阿泽，在，也就算了。你们两个演技一点都没进步。昨天的事儿，我还没找你们两个算账。你们俩差点落入别人的圈套，成为别人的猎物，就像这个，跟了我那么久，脑子一点没长进吗？那个明明就是别人给你们设的圈套啊！大人，都怪我们一意孤行，目光短浅，还差点连累了你，请大人责罚。行吧，那就罚你们3天不许吃饭。啊！别介，你不如一箭射死我们算了。那倒是简单了，便宜了你。那。
大人，我阿泽不是一个虚假的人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是出生入死的兄弟了。整个远州，哦不，是整个西川大陆，我只认你一个老大。大人，又有兄弟们饿昏了，并且大家听说茂才和阿泽从东门突袭失败，现在觉得这个帕邑更加无路可逃，并且情绪都有些失控，尤其是百姓。阿泽，茂才，拍马屁的话可以不说，但是事儿你们得帮我办了。老大，什么事儿啊？大家都知道了，我们所剩的粮食不多了。那个北族就是要把我们困在帕邑城内，断掉我们的粮食，这样帕邑城就不攻自破了。但是我们绝不能让他们得逞。对，不能让他们得逞。没错，是，不能让他们得逞。说得好。所以现在我要教你们一门我毕生所学中其中的一门绝密武功，叫做食气大法。练就了这门功夫，不仅可以在3天内不觉得饥饿，杀敌如入无人之境。大人，这么厉害的功夫，怎么不早点教我们呀？练此武功是需要付出代价的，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，我是不会轻易教你们的。如果让你们饿上7天7夜，你愿意吗？我们愿意呀，是不是兄弟们？是，大人，请赐教吧。好。吸，咽，再吸，再咽。大人，这不就是喘气儿吗？什么喘气儿？大人那叫深呼吸，这叫食气，吸收天地之精华，万物之灵气，这样方才能补充元气。几天不吃东西，也不会觉得饿。头儿，你这好使吗？罗杰，你上来试一试。跟着我做。吸气，咽。羊肉味的，你那是几天没洗澡了吧？啊，有点意思吧？罗杰，带着下去练吧。我，哎，大家散了吧，散了吧，各自训练啊，认真训练。云千雪这个家伙，他就是故意的，扰乱军心，让我们自乱阵脚。这个食气大法虽然是我瞎编的，但是至少也能给他们坚持下去的希望。咱们兄弟们都已经饿得不行了，城里的百姓也快坚持不住了，有的都已经逃出城。我打算开仓放粮。我支持你，越是这种时候，越要军民一心。就怕坚持不了多久啊。大人，北族的运粮队还有几支巡查小队都被我们控制了。居民俘虏所说，现在帕邑城中
确实有很大的战事。那说明司义林确实在帕邑。大人，俘虏众多，如何处置？用他们的鲜血祭奠数万子川战士的亡灵，把他们的头给我割下来，丢进灰水河。是。让他们知道，是大人来了。加快脚步，继续前进。是。出发。走。今夜大风，火借风势，乃攻城的最佳时机。传我令，准备攻城。是。报！出什么事了？慌成这样！殿下，我军有一支运粮队和几支巡防队全部被诛杀，死状惨烈，所有人的头颅都被割下，丢进灰水河了。子川竟然……帝林来了。这帝林怎么可能突然出现？这么快到了帕邑，为什么一点消息都没有？帝林一路见人杀人，见村屠村，根本没有活下来的士兵提前给我们消息啊！这南城夹击之势啊，也难以对我营地的后方造成威胁。如此薄弱的支援，究竟是何战术？先别管是何战术，这个帝林，他就是咱们的死敌。若他是来支援司义林的，对咱们非常不利。而且他这次来的时机，也颇值得玩味。传我令，攻城造反。是。这场仗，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。无论如何，绝不能让他与城内取得联系，找到可乘之机。大人，这一侧就是北族将军云千雪所带的羽林大军了，而这边就是司义林大人所处的帕邑城。北族将领多数狂野，唯有云千雪办事严谨，一个简单的围城攻势都被他建得可进可退，甚至可以随时加装引火装置。如今帕邑被围得像铁桶一样，里面的人插翅也难飞。严谨。今日会有大风，火借风势是最佳时机。如果我们晚来一个时辰，想进帕邑就无力回天了。那大人，我们接下来是偷袭敌营，还是跟着帕邑一起夹击？敌我差距太大，主动出击就是以卵击石，绝不可冒进。那万一他们回过头来攻打我们，我们岂不是……我了解云千雪，他的优势是严谨，但也是他的劣势就是太过严谨。我倒是希望他能够犹豫得再久一些，我们也需要时间。这是救吗？他们是来等死人的。战事频起，死者众多。此番两族交恶，众多人尸骨无存，战死却不被记得性命。乱世之上，唯有他们在见证和祭奠。大人心里到底是宽厚的？非我仁慈宽厚，而是天下黎民百姓，唯有和平方可乐业。战场刽子手到了，到时候总攻之时，又是一场恶战。到时候，又会有更多的北族和淄川的官兵死去，人欲不减，征伐不断，两族的消耗，何时才是个头啊？各位兄弟们，我们地戍军还有袖子营，奉家族之命东讨北族。
这一路上经历了太多，现在帕邑城外有北族虎视眈眈，帕邑城内我们粮草不足。我知道大家很辛苦，我也知道大家很饿。我希望大家可以坚持一下。各位，著名的战术学家左家明王曾经说过，打仗最重要的因素就是坚持，坚持，还是坚持，坚持就能胜利。为了大伙儿能更好的坚持下去，我们专门准备了能够强身健体、补充体力、香甜又美味的食物。去吧。来来，后面的人，真香！别急啊，一个一个来。蒙哥大人，来一碗。先给我打一碗。快点，快点！来，下一个，快到了。吃一口吧。我不想吃。大人，大人，我知道你不想吃，你当我想吗？众多兄弟都在，你得做个表率。好吃。再来一碗。排队。怎么样？是咸的，是盐的味道。自从进了帕邑，这是我第一次吃到盐的味道。兄弟们，都给我吃着喝着！有盐，还有肉，都是补充体力的东西，大伙儿都吃点儿。二哥，别这么沮丧，这不是你子川之虎该有的样子啊！我要真是子川之虎啊，我宁愿削骨剥肉，分给他们吃。曾经我在横川的时候，我也亲手杀死了一匹跟了我5年的战马。是我们无能啊！二哥，我说假如啊，假如马是我们的主人，他们在帕邑城艰难的守城，你会怎么办？还记得你刚才说的话吗？削骨剥肉。是我小瞧我们的战马了，他们都是英雄。我有一个办法。二哥，现在如此局面，想要破局，恐怕只有鱼死网破。我打赌，你肯定想不到更好的计划。没错，确实不是什么好办法。我率5000骑兵去跟云千雪对战，这时会撕开一道裂缝，
你和你的秀子营带着百姓离开。二哥，那你与那5000士兵将必死无疑。这是我想到的最好办法了。一定，但不是最好。是啊，如果他在的话，一定会来的。他一定不会弃我们于不顾的。兄弟请身，今天我就让你们看看我光头王的厉害。老大，老大，大哥，你今天来的可是有点迟啊，我们都被欺负了半天了。大哥，你怎么知道我们在这儿？这有什么好奇怪的？大哥哪次不是及时出现？都什么时候了，还有心思说这些？你们俩能不能少给我惹这些事儿？你问阿秀，还不是二哥这个笨蛋，一点就着。你也是个笨蛋，他上你就上，那你呢？认识你们俩，我才是那个最大的笨蛋。如果大哥知道我们在帕邑城的近况，他一定会赶来。可这帕邑城外全是北族士兵，他如何进来啊？这不是远州无他。于他而言，都很简单。大人，哨兵来报，北族营地有大量北族士兵增援，全军戒备。是。二哥，你还记得我们收缴了几件北族士兵的军服？去，把所有缴获的北族军服交给阿秀。是。出入敌方阵营，安全最重要。放心吧，二哥，偷东西、逃跑什么的，我最在行了。肉，我可太想你了，我把你带回家好不好？好，哎。哎，怎么还在这愣着呀？快走啊！先前也没听说神皇陛下要来啊，怎么这么突然？嗨，想必是神皇陛下想亲自督战，一举攻破淄川。不是我说，这云将军未免也太保守了。要是给我这么多兵的话，我早就把3个派系打下来了。你小点声吧，走。云清，父皇此番前来，怕是要责怪咱们进攻不利了。但我看你眼中，怎么还有些期许之色？回殿下，我军之所以和淄川军形成僵局，皆是因为帝陵的牵制，耗费了我军兵力。眼下神皇大人率兵前来，僵局可破，我怎能不期许呢？你呀，一心只知打仗，一点不懂政局。这父皇来了，你我的功劳还能留着吗？神皇驾到！这帕邑城，你们打算何时攻下？你们可知这帕邑城对我北族的意义重大？臣知道。如今战局如何？帕邑城被围困多日，早已弹尽粮绝。我们本应在3日前将其攻下，
但地灵一部突然出现，我们不得不分兵应对，故而拖延了总攻的时间。地灵有那么可怕吗？不足挂齿。只不过云清行军向来谨慎，不想让将士们做无谓的牺牲。是，但臣曾与其交过手，此人手段狠辣，战术精湛，绝不容小觑。云清，你这便有些长他人气焰了吧？恕属下冒昧。单从地灵行军布置和巡防安排，并足以看出，此人十分擅长行兵打仗，思路周全，我军能有云清，大幸。看来，这也是你之幸事。都下去吧。是。云清留步。云清，有何问题尽管问。神皇圣明。请问此次神皇亲征，率了多少援兵？算不得援兵，只带了我的10万禁军，足矣。那么，我也有一个小问题：何时才能攻下帕邑？明日，明日。我定全力攻下帕邑，取司义陵的项上人头。二哥，你快吃点吧，特别好吃。你去了敌方阵营，就只带了吃的回来？大战将至，什么时候？明天。那就按之前说的，我去突围。到时候，你带着大家撤离。如果说是北族普通将领，那倒还有希望。但是敌方阵营，除了大将云浅雪，还有赛戎神皇亲自压阵。欢迎来了，我还在默默其实那个表演，好想知道的。卸下沉重的铠甲，摘下疲惫的面具，灯下粗细，看着一个梦，把酒言欢，直到天明。你的火把还烧着，看你就拿那个是吧？没有，我上面这本下面这本都可以摇一摇这个地方。我说，在我们边地方，铭刻着无上光荣。消失的老朋友，他始终不曾远走。沉默不过是在等你开口。消失的老朋友，他始终不曾远走。沉默不过是在等你开口。舍不得旧时光，别放开往事的手。有个人习惯在老地方停留。
道齐少马是谁？齐少不是。